天呢，跟大家分享一个我在知识星球写的一个科研随笔，做研究如何选题。其实选题嘛，我认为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，也可能是在做 research 中最难的一件事情。我对我的选题其实有一个非常intuitive 非常直觉性的一个判断，那就是当我拿着我的 paper 到会议上去 present 的时候，我会不会感到激动和期待，就是我会不会兴致勃勃的非常期待的跟大家 share 我的 research。其实大多数的科研工作者，我们都很难说做出什么石破天惊的研究，所以呢，就是让你的 research 对你有意义，我认为是最最重要的。就要有，就是你这个我做出来的这个 paper 以后，无论 reviewer 怎么 judge 它，无论 editor 怎么 judge 它，无论全世界都说他真是个丑孩子，他真是太丑了，但是你要在内心里有底气，你能去 defend it。所以啊，大家，其实我很少，我基本不会批评别人做灌水的论文，因为我觉得灌水，咱们读一，作为读者吧，你读一下，可能也就是个几十分钟的一个事儿。但是呢，如果是这个作者要做出一个，就是花很长的时间，几个月甚至几年都在这篇文章上就是灌水，我觉得这是相当相当痛苦的。我觉得跟这种无意义感做斗争是非常非常痛苦的。如果一个人能够长达十几年就是天天在那儿灌水，真的我佩服他，我就是我你厉害，就是我觉得大多数的人这都是一种精神苦行。所以呢，就是如果我看到就是别人的论文，我可能觉得有一点灌水的嫌疑，但是我都不会批评别人啊，你就是在这儿灌水。就是我倾向于相信，就是这个作者他是看到了他研究的意义，但是我现在还没有看到，我们只是科研理念不太相同而已。